真的是你啊，小花！小花，没想到你都长这么大了。太神奇了。其实，蛇没那么可怕，放松一点，你可以摸的。小花，小花，小花！有枪声，我们去看看吧。好。老大，那两条蛇是不是在交配呀？别说话，没文化真可怕。大家看，那个黑蟒身上的那个枪伤啊，是我打的。那这个结晶吗？我舔了一口，就愈合了。太神奇了！待会儿记得用麻药啊。我知道铸就阴部落消失的原因了。什么原因？金银草是类似冬虫夏草的动植物共生体，小花很可能就是岛上现存最大的那一株金银草。林家树的说法可能性极高，从鳞片掉落成植物状来看，金银草和金银蟒的基因呈现极为相似。根据壁画半蛇半植物的设定，我猜测这种金银草一旦成熟，极有可能会变成蛇。难道古老部落时那些金银花都会变成吃人的蛇？古老部落的族人对长生的渴望，直接导致了他们的灭亡。但是壁画上那些人为何亲吻蛇，这个我到现在还猜不透。那这金银草有什么用啊？啊，全都变成蛇了。这个好解决呀，在金银草变成蛇之前，把它处理掉，让它们活在培养液里，这样就万无一失。听见了吗？真正有文化的人是费老板。老板，这样风险太大了。是啊嘛，小叔说的对。所有伟大的成就都必须冒险。妈，你简直是疯了！大家准备抓蛇，活捉金银蟒，杀黑蟒。小花，小叔，小叔，小叔，儿子，走。儿子，小叔，儿子。